不晓得大家在使用电脑的时候呢，会不会总觉得呢，好像有些工具总缺了什么样的功能，或者是呢，你自己在工作的这个流程中呢，会需要有什么样的工具来辅助你工作？这个时候呢，你通常就会去网络找找看，到底有没有类似的软体可以来帮助你做这件事情。不过呢，现实呢总是残酷的嘛，就是工具呢通常很难照你想要的去实现出来。不过现在有 AI 辅助之后，其实你要做自己的电脑软体工具呢，是非常简单达成的。今天呢，我就来分享几个因为我自己工作上的需求，然后利用 AI 打造出来的一些工具，来作为范例跟大家做分享，让大家之后呢可以做一个参考。如果你自己呢生活上或是工作上有需要什么样的工具来辅助你的话呢，其实你真的是可以用 AI 打造出来的哦。往下来看吧 ，Go！嗨，大家好，我是阿汤。之前呢，我是一个 blogger， 那最近呢，算是一个 YouTuber 吧。那我自己呢，平常会用到的工具呢，第一个就是剪辑软体，第二个呢就是图片编辑软体，第三个有时候会用到的像是影片转成 GIF 档的软体。那像最近呢，这个 AI 用的有点多，比较会用到终端机。我也会用到终端机的一些相关的工具，但是呢，这些工具呢用来用去，就是真的很难有一款我觉得这是很符合我所有工作需求，然后非常完善功能的工具。所以呢，前阵子开始呢，我就不断的一直在打造属于我自己想要用到的这个电脑软体。那里面的功能呢，都是完全符合我的需求，以及我想要的使用需求。一开始在制作的时候呢，虽然花了一点点时间，真的不多，真的是一点点时间，但是制作完之后呢，真的是大幅增进我的工作效率啊。那所有的流程都可以按照我想要的开始来制作。那我想要的功能也全部做在这个工具里面，都用 AI 呢帮我实现了。今天呢，会简单的来分享几款呢我自己打造出来的 macOS 的软体之外呢，也会跟大家简单的分享我到底是怎么去打造出这些软体的。好，首先呢，先来快速的带大家来介绍一下呢，就是我自己最近制作的几款 macOS 的软体。好，首先第一个就是影片剪辑。那以往呢，我在剪辑影片的时候呢，都是使用 Final Cut Pro 这款工具。那有很多我想要的功能呢，在里面也都没有，所以呢，我觉得对我的剪辑效率呢，一点都没有帮助。所以我最近呢，就决定呢，就是用 AI 来打造一个剪辑工具，是符合我自己剪辑习惯的，就给大家做一个参考。所以你自己如果有在剪辑影片的话呢，可以参考我的做法，然后自己去制作一个符合你自己需求的影片剪辑工具。那比如说像我打造的这个呢，叫做懒人剪辑。为什么叫懒人剪辑呢？因为以往我在录影，因为我是教学型的 YouTuber 嘛，那有很多影片，其实我在录制的时候讲一讲，我可能会稍微顿下来，然后想一下，我接下来要讲什么？那这边呢就会造成一个片段的空白。那这空白的片段其实就会有一段的这个静音的内容。所以呢，我通常第一个要剪辑的内容就是把静音的部分呢，把它剪辑掉、去掉。所以呢，我在我的剪辑工具里面呢，就加入了去除静音片段的功能。那这个功能加上去之后，真的是大幅增加我剪片的这个效率。好，来给大家试一下看看。首先我先随便拉一个片段进来，你也可以拉很多片段。然后在这边呢，是可以自己去拖曳排序的。那为了增加这个剪辑的这个效能呢，我这边呢是会产生这个预览档，它会需要一点时间，然后去产生完它会变成一个闪电的图。因为像我电脑已经很久没有升级了啦，其实这个剪辑起来也是有点辛苦，所以呢，这个我先让它产生预览档之后，然后来剪辑的话就不会那么钝。好，再来就是静音设定，在左上角这里，我点击之后可以去选择我的音量阀值啊，然后最短静音时长，这期我照预设就已经差不多了。但我最近试下来呢，这个最短静音时长大概是设在 0.7 的时候，这个剪下来的片段其实还蛮顺畅的。这个静音时长主要是，比如说当我没讲话超过 0.7 秒，它就会把这个 0.7 秒的片段呢，把它直接去除掉，或者是 0.7 秒以上的片段都会把它去除掉。那去除的时候呢，边缘会再留 0.1 秒下来，就避免了这个片段跟片段呢接得太紧凑，你讲话就变成很快的去接到下一个片段，那其实也没有这种抑扬顿挫的感觉，也不是太好。所以呢，我就加入了这个边缘预留的间距 0.1 秒。好，再来你就可以设定完之后就去除静音按下去。好，你看我刚刚一个片段，它就自动帮我切成这些片段了，它就帮我把那些静音的都去掉了。接下来你就可以按照这个波形，然后边播放边看哪些要再去掉的，那有哪些不好的。通常呢，去除静音按完之后，比较需要剪辑的地方，都会是在裁掉的地方。所以中间呢，通常我没有讲错，我就不会停下来。我现在只要讲错，我就会停下来，保持这个静音的片段。
那它就会这边剪下来的地方，我只要往回稍微听一下哪边讲错了，把它剪掉，去接下一段就好了。所以我现在这样剪辑效率就快很多，甚至我中间不一定要第一次就先检查，我可以先整个剪完不要的片段之后，再重新听一次我的这片段到底有没有问题就好了。像这样的方式呢，我自己呢初剪的话，10分钟的片段可能大约只要10到15分钟，就大约1到1.5倍的时间，我就可以把这个初剪剪完了。那这个对我的剪辑效率呢，其实真的大幅的增进不少。再来其他的功能，就像我在音频的部分，我这边有增加了这个等化器功能，去除杂音跟音量平衡。那 EQ 的功能呢，我有增加几个预设的功能在里面。然后像字幕增加，这个我有第一语言跟第二语言可以再把它汇入，然后选择字幕之后，我就可以把它汇入进来，它这边就有字幕显示。然后我这边可以去调整我这个字幕的样色。然后我也预设了几种不同的样式在里面，那也可以调整字体大小啊、粗细啊、文字间距、垂直位置等等。那像如果第二语言再把它汇入的话呢，给大家看一下，它就会是比如说英文啊、日文什么的，就在第二行会比较小字一点。那一样就是可以去调整2个语言的这个字形啊、内容或者是样式等等。再来就是在剪辑的时候，有时候会加一些字卡，所以我有增加字卡功能。不过我这字卡比较阳春一点啊，就是直接呢可以选择要的样式字卡。那比如说我选这个荧光的，然后新增，然后就会帮我把这个字卡加进去。然后字卡可以随便移动位置，调整它的宽度。如果要的话呢，就是点击之后可以再编辑文字。或者是你可以重新选择字卡的这个样式啊，像是圆角啊，然后可以在这边调整。那有这个淡入淡出的选择，那以及音效，那有预设音效几个，这个其实有点像是系统音效，就是那种噔叮之类的。然后我播放的时候呢，就像这样子淡入淡出的这种效果，就还不错啦。就基本的一种字卡的需求，可以在这边直接新增。最后呢，我再加了一个这种滤镜的功能，就是我可以去调整一下我这个影片的这个滤镜感。那滤镜要多强，在下面也可以自己去调整。好，就大概基本简单功能这样。其实对我自己的剪辑需求来说，这样的功能就已经完全没有问题了。那这边绘出我就直接给它2个功能，就是一个是绘出影片，一个是绘出音讯。因为绘出音讯呢，我是要用来制作字幕使用的，就丢给 AI 去做字幕的。那绘出影片就是上传 YouTube 的使用。好，这边还有2个，一个储存跟开启。你看这个储存呢是可以，比如说我今天影片没有剪完的话，我可以按下储存，它就会帮我把这个专案储存下来。那如果你有需要再叫出来剪辑的话呢，就可以直接再开启，然后叫出来剪辑。那唯一缺点呢，我现在目前没有做那种即时储存的功能。就比如说你现在剪到一半，电脑当掉了，软体当掉了，那就掰了。对，目前是这样子，因为我目前这个是预设是用来快速初剪使用的，没有想过它会用多久，所以呢。这个部分呢，我可能之后会再加进去啊。那这个工具呢，我目前有放在 GitHub 上面，那连结我会放在下方的资讯栏，有兴趣想要用看看的人，也可以去下载来用看看。接下来第2个最近制作的工具呢，是跟图片编辑有关系。那以往呢，如果我是批次编辑图片的话，我都是使用 Adobe 的 Lightroom， 但是呢 Adobe 呢最近的价格真的是越来越高了，但其实我现在 Adobe 用到的也越来越少了。那我就打算来制作一个属于我自己的 Lightroom 的工具。好，那这个工具呢，我目前还没有帮它命名啊，就是很快的简单把它制作出来。那它的功能也非常的简单，就是当我批次拖移图片进来之后，那我这边呢就是可以选择我想要编辑的图片之后，然后下面有一些滤镜可以直接套用。那这个套用呢，除了预设的这几款之外呢，像我呢是让它去支援 Lightroom 的这个滤镜档案，所以呢你可以直接把你原本 Lightroom 里面的这个 preset 呢，把它按这个汇入，然后把它加进来。那像下面这边呢，就是我加进来的 Lightroom 的滤镜档案。那比如说像我这边下面有一个日系的这个滤镜，什么套用之后就可以直接套用进来。那如果你 OK 了，没问题，你要套用到全部档案，只要按一下套用全部，那全部的档案它就会套用。那细节这边可以再稍微调一下，然后就可以进行批次绘出，就很简单。这边绘出的时候就选一下最大宽度，你要多少，然后输出资料夹。所以呢，这个是我第2个制作的一个简易的工具，基本上都是符合我自己工作需求的这些简单的工具啦。那做出来其实效果我觉得也都蛮好的。接下来制作第3工具呢，就是我在写一些开箱的文章的时候呢，会把我录制的一些影片做成 GIF 档，把它放到我的文章里面去。那之前呢，我在用 Adobe 转这个 GIF 档的时候呢，不知道为什么最近有时候上传上去之后下来的这个 GIF 档呢是坏掉的，无法使用。那我用其他的我用不太习惯，我就灵机一动，对啊，我最近都在做工具，那我就干脆自己也来做一个，所以我就出了一个
可以把 MP4 转成 GIF 档案的这个工具。好，那我就是比如说像这样子一样把它拖移进来。好，这边我就可以去预览我的影片，那前后呢就可以直接去拖移呢我要的这个位置。那比如说我想要这一的段落，然后这边呢可以去设定一些基本的参数，比如说速度想要播放多快，然后循环要几次，或者是无限循环就好。那如果没问题，我就直接按生成，它就会直接输出成这个 GIF 档案给我，就非常的简单。这是我最近制作的第3个工具。基本上都是符合我自己工作需求的。简单的说，我最近有点像是呢，把我平常在用的一些付费工具，然后都用 AI 制作出来了。那这些功能呢，我就把它简化成呢，只保留我用得到的功能。所以这些工具呢，其实也都非常的简化，但是同时又非常符合我自己的工作习惯。好，看完我上面3个分享的工具之后呢，也快速的带大家来分享一下我平常制作工具大概怎么去制作的。其实呢，你可以用很白话文的方式去告诉他，就是直接告诉 AI， 然后我想要制作什么样的工具。比如像我最近比较惯用的是 Cloud Code。那 Cloud Code 呢，我又用终端机的版本，有兴趣呢可以往前去翻一下，我有一些相关的 Cloud Code 的教学。好，那最近呢，我主要是使用 Agent Team 来打造，那这个有一些好处，也有一些缺点。那好处跟缺点呢，其实我之前的影片也有介绍到，大家都可以往前去翻，在会员频道里面有一支呢专门在介绍 Cloud 的多工团队功能的部分。好，那比如说指令，我就像这样子启用 Agent Team。那包括精通 macOS 的软体工程师、UI/UX 设计师，再加上一个软体 PM。那这边呢，我就会告诉他呢，全程他们自己去互相安排、讨论跟沟通，然后告诉他我要的功能有什么，1、2、3、4这样。那中间都不要问我任何事情，完成后团队直接解散。制作过程中呢，同时要求他们去写一份 PRD 档案。这个 PRD 简单的说呢，就是这个软体的核心的功能以及相关的标注，详细都在里面。只有你在修改或者是 AI 再来看你这个软体的时候呢，比较知道要从哪里开始修改。讲完之后，你就可以把它送出。好，顺便跟大家分享一下，像这个终端机的工具也是我自己用 AI 开发的。那主要就是做分页功能之外，就是有一个排程的功能。就当时间一到，我就可以让它呢去输入我想要输入的这个指令。因为比如说 Cloud Code 它会有每一个 session 的这个上限限制嘛，那当你用满之后，它会要等到下一个 session 的时间，你才能再输入内容。所以我用这样排程的工具，我就可以呢让它在下一个 session 到的时候，自动帮我输入继续，或者是下一个指令，可以继续完成这个工作。我就不用等说要到那个时间点，然后自己手动要在电脑旁边再去输入这个指令。所以像这个终端工具是我最近开发的第4个工具。其实我真的是电脑里面现在有一大堆都是自己开发的工具。好，顺便给大家看一下，我用 Agent Team 的话呢，这边就会分成3个视窗出来了。好，这个使用介绍我之前的会员频道里面有介绍过，有兴趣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好，那这 Agent Team 启动之后，它就有3个工程师来帮我做这个软体了。那第一个呢，像是 PM， 然后 UI/UX 设计师，然后软体工程师，这边等他们沟通开发完之后呢，就会告诉我，那我就可以去进行测试，就这样很简单。那我们可以等他来制作完毕。好，这边呢大概花了30几分钟，他终于帮我把我要的这个 PDF 工具把它开发完了。好，那我们可以来打开来看一下。好，这个做出来好像这个界面有点阳春，不过这个界面呢其实很简单，你可以再叫它去做修改调整就好，就可以帮你做出比较好看的这个界面。好，那你看这个名称，它还自己帮我命名成 PDF Editor Pro。我想要到底哪来的 Pro 版本？我其实都是很基本的功能啊。好，那这个功能呢，我就不特别再去试给大家看了。基本上呢，就是可以新增文字啊，然后针对那种勾选框打勾，然后可以加入图片，或是直接加入这个签名档案。好，最后就可以汇出 PDF， 就这样很简单。所以你看，我这样很快的，大概30-40分钟就又做完了一个简单的工具，但又是一个符合我自己工作需求的工具。所以大家呢也可以去尝试动手做看看想要的这个软体以及工具哦。看完上面的介绍之后，你是不是也开始手痒了呢？想要把自己手边原本在用的一些工具，也透过 AI 自己来打造一个全新的呢？我觉得呢，就像是很多人讲到了 AI 呢，并不会随便取代掉你的工作。真正取代掉的是那些不懂得使用 AI 的人，所以利用 AI 来强化你的工作流程以及效率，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哦。这影片我们就分享到这边啦。如果喜欢这影片，别忘了按赞、订阅、分享，还有开小铃铛。如果想要知道更多 AI 相关教学的话，别忘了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哦。我是阿汤，下期见，拜拜。